I can feel the blood creeping up from the heathens. Got will, got fight, got pride, got reason. If they wanna go. Hello, 大家好，欢迎到波兰世界，我是 Brian。今天这集非常的特别，是要来跟大家聊聊艺术投资的损益。那就像标题们所看到的，这次呢，我有送了两件作品送拍，一件可能会赚钱，一件可能会赔钱。那不一定，我们就接下来慢慢的看下去。那首先呢，我先带你们去看一下我这次送拍的拍品是哪两件作品。好，送拍了两件作品当中，第一件就是这件 COS 的四尺的这个 companion， 那它是限量100件，相信你们对这件不陌生，应该在我的之前的影片有看过。之前我首次在 YouTube 成名的影片就是我的 COS 收藏嘛，那这件作品我是在2018年的时候入手的，当时的入手价是68000块美金。那我以我个人的判断，这一件应该是会小亏一点点。COS 它最风光的时候，差不多是2018年底到2019一整年左右。那它的价格那时候冲到非常高，然后到了最近几年，2021、2022、2023是稍微下修了一点点。但是我决定把这件作品拿出来做拍卖。那它目前的估价呢是20000块美金到30000块美金。这一件我自己个人是先把这个估价定的低一点点，因为我也希望真正喜欢的人去把它拍走，然后我也觉得它是有一定的价值了，所以也不是太担心。那就等到拍卖会结束，我们再来分析一下我到底是赢了多少或是亏了多少。好，那这一件在我旁边的作品就是第二件送拍的作品，它是一幅 Mr. Doodle 的拿破仑，那是它的向名人致敬系列的其中一幅。那我当初收下来的时候是个人蛮喜欢它的一个这个拿破仑形象的对比，那拿破仑很知名的形象就是骑着马那个动作嘛。对，那这幅画是我在2019年的时候用6000块美金所收入的，那我收了大概4年左右，其实也一直挂在我的办公室。它蛮不错的，除了拿破仑以外，周围还有一些细节，就是 Mr. Doodle 非常标志的。个人的市场判断，它应该是会赚钱的。其实现在也已经不是 Doodle 的最高点， Doodle 的最高点大概是在一两年前，可能是2021的时候是它的最高峰。像这样的尺幅，然后这样子比较好的一些画面，比如说像名人致敬的这个系列，都可以卖到台币300万左右。那目前呢，它的估价是28000美金到40000美金，估的一样不高，但是我对于这幅画的这个自信是比较多的，所以我在跟拍卖会做讨论的时候，我也是决定把估价放低一点点，吸引更多人来做拍卖。其实这是一个拍卖的小技巧，如果你对你的作品非常的有自信的话，其实估价不要定得太高，这样你会更容易吸引更多人来做竞标，然后往往这样子的结果就是最后的得票价格会比如果你把估价估得很满会来得再高一点点。所以如果你的作品是好的，你对你的作品有自信，对市场有信心的话，建议就可以把估价估得低一点点。那跟刚刚的 COS 一样，我们就来看看最后的拍卖结果是如何。主要收入现在是第一件 Mr. Doodle， 起拍价有18万、20万左右，20万、25万、25万、25万是前方的，25万是后排的，25万，20万，你们的，25万还要再加吗？20万，往加吗？28万，来吧，30万，30万，前方，30万，再说5万，最后一次，第10113万起，13万、13万、14万、15万，有网络委托16万、16万、18万，网络有19万、20万、22万、25万、28万、30万、32万、35万，网络有55万，场内55万要落锤了，各位，55万，最后一次，742。好，现在回到棚内，相信你们刚刚都看到了精彩的这个拍卖结果。那其中呢 ，COS 四尺的灰色 companion 的拍卖结果是出乎我的意料。其实我本身在参加拍卖会之前，我是抱着亏损50万到100万台币的心理去看这场拍卖会，去看这支的拍卖结果的。没想到
谢谢嘉德，这一次真的拍得非常的好，是近期呢 Cost Companion 四尺的一个新高，大概是在这两年内的一个最高的金额，所以说我觉得很感谢，然后我也觉得非常的幸运，所以说等于是把我心里的预期给完全推翻了。好，那现在电脑在我前面，我试算了，整理了一些金额、一些资料，我们先来一一做分享。那么这支影片所使用的港币换台币的汇率是 3.89， 因为汇率是浮动的，那就跟大家讲一下，我今天定的汇率是 3.89。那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拍品，也就是 COS 灰色的 Companion。你们刚刚在影片中有看到落锤价是55万港币，也就是214万台币。但是落锤价并不代表是买家支付的所有金额，因为买家还必须支付拍卖会20% buyer's premium 买家佣金。所以含了 20% 的佣金之后呢，是66万港币，也就是257万台币左右。那为什么我特别要跟大家分享这个含佣的价格，其实就是想让大家知道，其实你的入手价不是只是落锤价，还有一笔这个佣金的存在，所以你在举牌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再来反过来讲，卖家能够拿到的钱是从落锤价去做一个推算的，比如说你跟拍卖会是谈几趴的这个卖家佣金，就是从落锤价抽了趴数之后就把剩下的钱给你这样子。所以说如果你在投资艺术品，就心里必须要想，因为卖家都会计算我举到多少的时候我必须要加 20% 或 25% 的佣金，所以我举到哪里就该停了。以卖家而言就会想说，哦，人家只会举到多少，后面的都是拍卖会赚走，不是我自己会赚走。所以你在投资艺术的时候，你必须要想这个的趴数会不会超过 20%， 会不会超过 25%， 因为如果它的增值空间有超过了 20% 或是 25%， 你才会真正赚钱。那总而言之呢，这一支 cost 我当年入手的时候是204万台币，现在买家需要用257万台币才能入手。那我收藏的时间呢是4年半，所以说你看我这4年半当中其实只多了10万台币嘛，因为其实这个卖家佣金是依照每一个不同的卖家他们拍卖会可以个别的去谈，依照你拿过去拍品厉害的程度，还有你跟拍卖会长久以来建立的关系，那个趴数其实是不一定的，所以这边就不多做解释，我就直接用落锤价来做计算比较简单。好，那4年半的时间其实只有10万块的话，我个人认为这个投资算是失败的。以投资的角度去看，年化报酬率只有 1.07%， 非常非常的低。如果我当年把这个204万台币拿去其他更有效的投资，甚至去放一些低风险的基金或是综合型股票，我可能都会拿到更高的回报。但这支 COS 对我来说不一样，因为它有宣传效果，就像影片前面讲到的，我的 YouTube 之所以能起来被受到大家关注的第一支影片就是我的 COS 收藏嘛，所以就我自己个人的实力而言，我是觉得我非常的感谢，因为我最后是以没有亏损的方式出去，而且中间我达到了宣传我个人的效果。但是以纯投资的角度去看，我这个就不是一个成功的投资，而且其实是没有对抗到通膨，所以应该算是赔钱的。那我们现在看第二个作品，就是 Mr. Doodle 的拿破仑。我的入手价是6000块美金，然后相当于18万台币嘛。那这次的落锤价是35万港币，也就是163万台币，含佣金呢是42万港币，也就是163.38万台币。我的收藏时间是2年半。跟这个 COS 不一样的就是我这个 Mr. Doodle 等于说它的年化报酬率相当的好，我的年化报酬率是 141.53%， 这个不管放在任何一个行业任何一个投资标的物都是一个很高报酬的投资。我收了2年半的时间，然后我就赚到了118万的收入，其实这是一个非常理想的投资。那就来讲一下为什么我要卖画，还有当初为什么我要买画。身为一个艺术收藏家的初衷就是我真的非常喜欢画，相信大家刚刚前面有看到我的收藏时间绝对不是买进马上就卖出，不是为了 flip 而去买的。其实艺术品对我来说本来就是投资也是收藏，所以说我买回来的时候一定是我真正喜欢的画作，然后我就会把它挂在我的办公室啊，我的住家，去点缀我的生活，去欣赏。那为什么我想要把我的画卖掉？一方面呢，是其实我觉得
欣赏了一幅画很久，你拥有了一幅画一段时间之后，也可能会审美疲劳，你有可能对于这幅画的热情不再像当年那么强烈了。再来第二个理由呢，就是钱不是无限的嘛，我必须要去累积子弹，透过卖画，透过艺术投资去累积更多的子弹，去追求我更喜欢或是追求一些更昂贵的艺术品。所以说为什么会卖画，这边就解释给大家听。而且就像我刚刚前面有讲到的，收藏艺术对我来说是投资也是兴趣。比如说举例来说，有一些画我是几乎永远不会卖掉，但是有一些画呢，我是会愿意去做割舍的这个动作。好，那到了最后呢，就跟大家来重新的理一下这一支影片。这支影片呢，我本来预期的是会有一正一反，就是一个会亏很多，一个会赚很多，就是 cos 会亏很多，然后 doodle 会赚很多。但是因为我运气非常的好，然后我也觉得 cos 最近会拍那么高，是因为 cos 最近又宣布了跟那个 Nigo 又有一个合作嘛，他们在 Kenzo 会有一个就是服装上品牌上的一个合作，所以我觉得大家最近对 cos 的热度又回来，我刚好选在这个时机送拍是蛮幸运的。最后的结果就是有一点跌破眼镜，基本上如果只是用钱来看的话，我 cos 跟 doodle 都没有亏到钱，然后我的 cos 还有小赚一点点。但是如果你用年化报酬率啊，或是通膨，然后还有各种时间因素都算进去的话，我的 cos 是一个亏钱，那 Mr. Doodle 呢就是一个成功然后非常正向的一个例子。刚刚好这次很特别有这个机会在同一场拍卖会可以举一个一正一反的例子给大家做一个分析，然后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而且也有很多人很好奇布莱恩到底收入从哪里来，然后到底实际上是怎么透过艺术品去做一个操作的。那这支影片呢就算是把这些秘辛全部给你们，然后如果你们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那谢谢你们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told you what to chase, told you how to run the race, every move was on the page.